国行12 Pro Max 和美版的12 Pro Max 全新的差价1000多，到底有什么区别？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小亮。很多果粉在买苹果手机的时候呢，会想到美版，但是呢，不知道美版跟国行到底有什么区别，两款机器差价1000多。那今天呢，就来市场去找一台国行的12 Pro Max 128G， 对比一下美版的全新12 Pro Max 128G。先来找一台美版全新12 Pro Max 无锁 128G 全新未激活的哈，美版全新未激活市场报价6900。我查一下是不是未激活，我查到我没法录视频，你帮我查一下。查了一下，全新未激活哈，美版12 Pro Max 它也是支持3网5G 的。跟国行最大的区别呢，就是它不支持双卡双待，国行呢支持双卡双待。如果说还有其他区别，那保修也算一方面。美版呢，在国内呢是不能享受保修服务的。再去找一台国行，这是一台全新满保的冠皇未激活12 Pro Max， 市场报价7900左右，足足比美版贵了1000多。其实说白了，最大的差别呢，就是单卡和双卡和保修和不保修这两方面区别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差价1000多的美版还是国行？欢迎下方留言哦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视频记得点关注，拜拜。